龙氏秋红有来信，势如春梦哦，鸟无红。生活虐我千百遍，我却待他如初恋。哇、还是初恋好啊。哇、你们又是春梦又是初恋、为啥我什么都没有？啊，真香！你这鸡腿哪来的？还有没有啊？太好吃了！哎呦，我真的这辈子都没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。